我是喜欢上海，但我更喜欢你。 行了，歇会儿吧。哦，不累。哎，我刚没发现，奶奶也出门了。嗯，你家人啊，送我爸妈去了。我奶奶啊，再送你家人回去，无限循环。<笑>你一个平时滴酒不沾的人，今天没少喝，你难不难受？开心，喝多少都没事儿。再说啊，我之前也喝过酒。 什么时候？咱俩分手的时候。你胡说！咱俩什么时候分过手？嗯，对，永远不分手。陈麦当，你觉不觉得这一切都像是一场梦一样？嗯，没见过订婚这么仓促的。你不会哪天突然后悔？ 逃婚了吧？怎么可能？好不容易把你知道上，我还怕你跑了呢。陈麦冬，谢谢你爱我，你就和咱们小镇一样，像碗热汤，遇天可口，想到就让人心安。我知道上海更好。 像个七彩泡泡，瑰丽诱人。我收回之前说的话。我是喜欢上海，但我更喜欢你。我也要谢谢你。我和我父母从来没有像今天这么和谐过。 好像突然之间跟所有的过往都和解了。那是因为你有家了呀，你成了真正的大人。希望再也不要经历被家人丢弃的感觉。陈麦冬。 我永远都会是你的家人。我相信你。随手在一片月光，洒向你转身的地方，就算错过一整片。